有人都说咳嗽不能吃橘子，到底可不可以吃橘子？吃橘子咳嗽好得更快哦。咳嗽分成2个类型，一种叫做热咳、干咳，来自于风热性的咳嗽，就是病毒、细菌、感冒所引起的气管壁的红肿或干肿哦。病毒、细菌过来的时候停留在喉头，各位记得哦。COVID-19 期间，大家对于风热性的感冒就很有感觉哦。那病毒细菌感染以后，会得到了一个气管壁的红肿。刚刚开始的时候，甚至会化脓啊，会有脓血。那这个表症是风热性的感冒红肿，咳到肋骨疼痛、胸痛，甚至有小便失禁哦。尤其是女性朋友咳了以后，小便好像控制不住，这个就是所谓的热咳的一个症状。那有一种咳叫做湿咳，你们知道很多小朋友大概2、3岁以下很容易呼吸有声音，就哼的声音，那个就是气管壁分泌过多的水分哦，是比较属于过敏性的咳。或者老人家到了年纪大的时候，气管壁退化也会造成这种气管水肿的这种情况。气管壁水肿是属于气管壁变厚而造成的气喘过敏，或者气管扩张或者慢性阻塞性肺病、肺气肿这些病人的一个特征哦。它出现的声音就会消明痰是泡沫型的水样泡沫的。那这种不舒服的地方是在背部，所以热咳的声音部位是在胸口、肋骨所以这个其实热咳、冷咳稍微有点不一样。那第一种热咳，我们要清热解毒、消炎消肿；冷咳的部分呢，它是要让它气管壁变得干燥，让分泌减少哦。所以其实不一样。那橘子吃下去以后呢，它让我们的气管壁呢能够消肿消炎，解除热咳症状哦。所以咳嗽吃橘子反而好得快哦。